124篇。这124篇可以说是这个诗篇这里说到上行的奉献，从123到125里面，我们上次说过是这个篇幅最大的一篇，这个内容也是最多，篇幅最大。换句话说，这一段里面，它这个说到这个一个奉献，它就不是只是在心愿上，它是在这一篇里面开始说到你在奉献里面真正所会经历的是什么，或者说你会经历到什么。所以这段它东西就非常的这个丰富，也非常的这个内容也是非常多啊。那我们已经说过相当一部分啊。那特别上一次我有提到，就是这个124篇，它一开始说到这个奉献这个实际的经历的时候，它的开头是非常特别的。他就说到就不在我们与主的关系，就不再只是这个所谓的这个仆人跟主人，对不对？或者使女跟主母。这个那是在新约的那一段，这是第一段。在第一段的时候，你必须看见你的主权你的主权是属于主，所以在那里他说到他跟这个我们主的关系乃是仆人，乃是使女。那到了你开始经历奉献的时候，你就要看见了，这个你为什么能有这样的经历，或是为什么主要在这样的经历中这样来保守你呢？乃是为着一个高的目的，对不对呢？所以第一句一开头就说以色列人要说，对不对呢？弟兄姊妹，换句话就是说，这个主保守我们，主在我们一切的奉献里面，这样的来眷顾我们，还不是只是为着要来得着我们一般人，成为他的仆人成为他的使女，好像主就是要来用我们。错了，你要知道，主得着我们的奉献，远比我们观念里面那个奉献的目的高得多了，对不对？因为什么？你要知道，几乎所有一个得救的人，只要他的得救是健康的，是正确的，差不多所有得救的人得救之后，立刻都会有一种的反应，会有一种的思想，就是主我能为你做什么？对不对？我相信若是在座，我问问你们大概也都是你回忆一下，都会有同样的这个印象，对不对？一个正确得救的人当然有的人，我的意思也就是有的人他得救真的是非常的糊涂完全糊涂，对不对？那我就不敢讲。你只要是一个正确得救的人，差不多得救之后，因着主的救赎，因着主为你舍命，因着你觉得主太好，你自然都会有一种的反应。就是我真希望知道我能为主做点什么，对不对？因为这是一个得救的人一得救就会有思想，这是很自然的，他就乐意或者他就要巴不得能够来愿意为主有一种的摆上。但是弟兄姊妹，你要知道，主得着我们不是只为着这样一个好像比较低的目的，好像主就没有人了，所以主要来得着我们，叫我们来为他做这个做那个。事实上主不需要。主乃是要得着我们成为一般在他心意中那个最高为着那个最高目的而活的人。那个最高的目的是什么？就是要把我们做成以色列，对不对呢？你看我们来想想看，以色列是谁呢？就是变化后的雅各，对不对？就是雅各这一面来讲，他到底这一生为主做了什么呢？你看不出来，对不对呢？他到底这一生为主做了什么？这个雅各的这个后半段就是约瑟，那的确他做了许多，对不对？约瑟他在那里就整个来替主掌权，对不对呢？他在那里就管理整个埃及的粮仓，然后在那里让当时整个饥荒的天下得着这个生命的供应。弟兄姊妹，但你要知道，若不是有变化过的雅各，就不会有约瑟。对，你想想看，这个雅各照着他的本相，原来是多可怕的一个人。对不对呢？这个他抓着他哥哥的脚跟，对不对？他要夺他哥哥的长子名分，对不对呢？他到了这个拉班的家里面，20年之久把拉班的家里面所有那些这个最这个好的家产都夺成自己的，对不对呢？就是那些羊群那些羊群里面最好都变自己。你看这雅各这个人多可怕，你不能跟他在一起。所以我们的雅各就是犹太人的祖先嘛，所以我们就说犹太人的可怕，全世界2种人不能做朋友，一种就是我是上海人。上海人是很会做生意，你知道吗？当然我变化，我已经变化，安心跟我在一起。这个大家跟我在一起的人很少这个我也不要多说了。好了，那第二呢，就是你不能跟犹太人在一起，那他们真是会做生意，
好，那弟兄姊妹，你要知道，约瑟乃是变化后的雅各，清不清楚啊？若是约瑟没有变化，你想想看，还得了？这个雅各啊，那个他哥哥也要躲，对不对？他爸爸的也要躲，对不对？那个连他母舅拉班的也要躲，对不对呢？那我如果这个雅各没有变化，就要进到这个埃及法老的家中做起宰相，那可不得了，整个的埃及都给他夺去了。阿门不阿门？那全部的粮仓啊，都给他拿去了，对不对呢？但弟兄姊妹，变化过的雅各，他没有变化，他只有伸手祝福你。那个最大的祝福是实现在谁身上？就是约瑟，对不对？约瑟就是雅各的这个延续，对不对？到了最后，你看见当时整个的地，幸亏有约瑟，经过7年的荒年之后，好在有约瑟那一个丰富，那一个智慧，对不对？那一个大的度量。使整个当时的全地因着这个约瑟的经营啊，大家就享受这个基督粮仓里的丰富啊。哎呀，弟兄姊妹，这不是一件小事。那我的重点在这里，可是在这个他不是说约瑟，他说这个以色列，他也不是说雅各，他说以色列啊，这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再回头来看，以色列就是雅各，他到底为主做了什么？他没有做，他没有啊。你要说他做了什么，他实在没做什么。但是呢，他在那里却成为这个神圣工作里面最高的代表。为什么？因为他经过了完全的变化，对不对？到了有一天，他站在法老王面前，他站在埃及王宫的时候，你看那个尊高啊，那个尊贵啊，那个高大，对不对呢？虽然他那一天他也变得低调，以前他是一个非常这个高抬自己的，对不对？那天雅各法老问他，你的年日多少？他说我在世的年日又短又短，不像我的列祖一样。因为这个人他变得非常非常这个怎么讲内敛的人。但是第二，他的锋芒又很难被内敛，他的内敛所限制，对不对呢？他在这个走到法老面前，你要知道，哎呀，这段奇怪，又不是我预备的，这就真是错了。我觉得可能就照着人的感觉讲。你看雅各那天走到这个法老面前。你想他怎么走？摇头摆尾，大步，这个迈着大步往前走，很神气的往前走。那诸位，你想想他怎么走？他们算难民应该就是这个这不要凭你的想象，这要根据圣经。我跟你讲，这是很有意思。就你们圣经要熟，对吧？这什么呢？文人文府。因为雅各身上曾经发生过一件什么重大的事？他知道，他是血。对呀，你懂了吗？你懂吗？雅各曾经在雅博渡口，就是跟那个神摔跤，摔了以后大腿窝一摸，从此以后他那个讲说，天亮的时候，他就成了一个瘸子，就你懂吗？他这个走路，我想所有脚有问题的人所有脚有问题的人，他都不愿意这么在人面前走。那你想想，那天在法老的宫中。只有法老一个人孤零零坐在宝座上，然后呢见这个什么雅各，不会的嘛，那个文武百官都在那边，群臣在那里两队列在旁边。在法老的宫中你想都知道。哎，阿姆王，难道还要我放这埃及王子给你看？对不对？那法老的宫嘛，你想想看，对不对？好，然后他来迎接雅各那天我跟你讲，那个走路的样子，那我想是不好看，不好看。光是那个走路的那种的样子，就够叫他不愿意进这个宫。阿门。为什么要进这个宫？自不其短，丢人现眼。哎，你们知不知道我在讲什么？你看，不是有一个人叫撒该吗？撒该他不是个子很矮吗？是一个税吏长嘛，对不对？撒该他是一个税吏长，到处在，然后又矮，那这绝对是一个怕，你说这天天贪污的人，就是这样。对不对呢？那为什么他得救的是圣经要说，撒该站起来宣告，哇，这个亏欠谁，我讹诈谁，就还他4倍。哇，把我的重点在这里，他说他站起来宣告，因为撒该，懂不懂？这个矮也是一样。你看，比方说我跟志伟站在一起，他就，我印象怎么念？印象。如果有一个人比我矮，他在我旁边，他就感觉那好嘛，我就牺牲自己了。哎呀，真是我。对啊，是吧？你看这，还有人撞墙，这些人都是
你看，我在他面前我就坐下吧，对不对呢？哎，阿门吧，对不对呢？那一天嘛，你看为什么圣经特别要说他站起来，撒该站起来宣告？那站起来两个字有这么重要吗？我想，那就是说一个人他遇见主之后，他就对自己没有感觉，他对自己所有的不堪、短缺、不能见的地方，他都失去自己，懂吗？他只有一个感觉，我要见证主，我愿意在这里见证主在我身上有多奇妙的工作。好，现在我就要回头讲，我就说雅各，对不对？这个雅各，你想他那天进这个法老的宫，他怎么进？就是一瘸一瘸，懂吗？一瘸一瘸的进去，那个样子是不好看。那样子实在是不好，然后又在这么一个堂皇体面的地方，宫中嘛，对不对呢？他也这样，你这，我跟你讲，若不是一个变化过的人，我就不愿意去，我绝对不愿意去。给我干什么？但是弟兄姊妹，那是不得了，他进去，你要想，他就是一瘸一瘸，而且那时候雅各年纪非常大，对不对？走得又慢，又一瘸一瘸。但是当他走进去之后，你要看见有一件事叫你震撼。你刚刚讲的不错，以他那天进去，他的身份是难民嘛，懂不懂？他们等于是饥荒里面就投奔到这个埃及去了。但是呢，那第二，以他这个当时走路的那个样子，他应该非常自卑，懂不懂？走到法老面前，那不要走到爬进去算了，对不对？3拜9叩爬进去，然后站起来都不愿意站，这走更不愿意走。但是真奇怪，他走到法老面前的时候，怎么回事？他伸出手来了，然后啊，就给法老祝福啊。那我问你，那天谁打？那天谁比较大？对吧？圣经里面讲得很清楚，这个原则，谁给谁祝福谁大，总是大的给小的祝福。阿门不阿门？哦，弟兄姊妹，这是他整个的人生最高峰的一段。他什么都没做，如果做的话，就是最后他到了埃及王宫给法老祝福。弟兄姊妹，他给法老祝福是什么意思？法老当时就是全地最高的掌权者，意思也就是他那个祝福，借着他要领导整个的权力。换句话说，他因着他这个人的所事，他的存在要成为整个这个权力的祝福。阿门吧，对不对？好，所以我这里讲一点，这个就是额外的话，你就知道这里说以色列人要说，若不是耶和华，这里说到这个以色列人这个意义是多高多大。弟兄姊妹，你能不能想到有一天你成为这样的孟君啊？孟君啊，有一天你走到人的面前，对不对？当然你是你很多的客户，对不对？你能不能有一种感觉，我走到他面前，我就是一个伸手给他祝福，对不对？你们在上班的，你见到老板，你见到你的上司，你能不能有一个感觉？每一次你到他的办公室，每一次你要被他召见的时候，或者每一次你要去见他的时候，一面来讲没有错，在那个公司里面，你的身份地位是他的属下，但是另一面就是属灵的存在来说，懂不懂？我现在在讲属灵的存在，你有没有那样一个属灵的存在，还是只有一个物质的存在？如果你只有物质的存在，那是很可怜，对不对？你就是一个职员，你就是一个员工，你就是一个属下，就是一个赚钱的机器，就是一个被压榨的机器，那人的存在太可怜了。但是若是你有一种的看见，我有一个属灵的存在，弟兄姊妹，那每一次你走到你的上司面前、同事面前、老板面前或者什么面前，你里面都会应该有一个感觉，我是他祝福的源头。还不是说有我的存在，这个公司就发财了，还不是说有我的存在，公司生意就兴旺，不是这些，乃是有我的存在，这个公司啊，它就有主活的同在。哦，那是一个极高的祝福，对不对？所以这里说以色列人说，若不是耶和华，对不对？弟兄姊妹，若不是耶和华，我们没有一个人有一天可能有这么高、这么尊贵的一种荣耀的存在。当然，上一次我花了一个聚会讲这个若不是耶和华，我有各面来讲，对不对？这个我今天不在这里重复了啊。那这边啊，他就说若不是耶和华在我们这边，当人起来攻击我们，向我们发怒的时候，早就把我们活活的吞了啊，对不对？那这边啊，当人起来攻击我们，向我们发怒，这都讲过了，今天不在这里说了。今天我稍微再提一点，这个当他们这样起来攻击，并且向我们发怒的时候，早就把我们
活活的吞了。你要知道，什么叫做早就把我们活活的吞了？那就是说啊，你根本连反应都来不及，你就已经被它吃掉了。弟兄姊妹，你若是想一想，从小到大，我今天下午也是稍微再预备一下这个信息。我常常啊，这一类的信息啊，我常常这个读一读或者想一想，这个我就从我的年幼开始回忆。我现在也都快60了嘛，58岁了。这个那我这一生其实可以回想事就算是很多了。弟兄姊妹，我跟你讲，我都不敢想，我真的就是真的不敢想。我常常会想，哎呀，假如在我几岁的时候，在面对那件事的时候，我做了那个决定，或者面对那个环境的时候，我有了那个反应，我今天大概已经不知道死在哪里。真的，哎，说刘军，哇，你这个你去想想看，我们也差不多。大强弟兄啊，你这个名字听你这个名字，就知道你这个人多强。告诉你，光是凭我这个个性，我们这个学艺术的人，那个个性，我那个2年的兵就够叫我出师强，对不对？这以前当兵又不像现在，那更是不简单了，对不对？我又在那一种的环境，都已经那我那个20岁了，那我在这从小，对不对？这我不在这里多说，简单的说，哎呀，我每一次这样一段一幕以前的这个前半生啊，这些事情浮现啊，这些场景浮现的时候，我里面啊，只有在那里非常的敬畏的向主说：主啊，若不是耶和华，若不是耶和华。那事实上，我也告诉你，有的时候我还真是做了一些可能就把我置于极其无药可救的那种处境的事。但是弟兄姊妹，怎么好像那件事到最后也没有发展到不可收拾？你懂吗？想到有的时候都可怕。哎，哇，对不起，我现在才是知道你是这么一个可怕的人。我也没杀人放火，别放心吧。但是问题在这里，你要会去想。我们天天这么理所当然过日子，你从来不知道主的恩典在你身上有多大。对，这是真的，对不对呢？你也从来不知道主在你身上那个保守有多奇妙。所以啊，就是说，若不是耶和华在我们这里，有时候我甚至在想，主啊，你真不公平啊！同样的事故是发生在别人身上，你看他早就已经玉石焚身了，早就已经都毁掉。但是主啊，我怎么今天还活着，而且还能活在你的面前？弟兄姊妹，你们去回想，我相信啊，我们每一个人若是愿意在主面好好的回想一下，我们都要在主面说：主啊，若不是耶和华，对不对？好，然后他就说：早就把我们活活的吞掉。所以我就说这个，就是说你还来不及反应，你在你还来不及反应的时候。换句话说，弟兄姊妹，你不要自以为聪明，你不要自以为啊，你有什么本事？我逢山开路，遇水架桥，对不对？兵来将挡，水来土掩。弟兄姊妹，比你聪明的人很多，那些人死得很惨；比你有本领、反应快的人很多，那些人啊也是一样，死无葬身之地。我们这个人有一个难处，要么我们就觉得我们聪明，哎，这种事不会发生在我身上。哎，我呢，很有本事。哎，我们不会遇到那个啊。再不然，有的时候我们就侥幸心态，侥幸。你们比方说，圣经上面有很多警告的话，对不对？哎呀，警告怎样，对不对？这个我们常常有侥幸的心态，哎，不会吧？没那么严重吧？哎呦，怎样？因为我告诉你，不要这样，你要看，若不是耶和华，你早就已经活活的被吞吃了。活活被吞噬了。我在读这段的时候，我就一个图画出来。我很喜欢看有这种生态的 discovery 这一类的节目。那个在野生世界里面真的是这样，弱肉强食啊，而且常常啊，那被吃的那方连被吃怎么吃都不知道，已经被吃了。懂了？比方说那个蜥蜴，那个嘴巴，还有那个青蛙那个舌头，就啪一弹出去，对不对？前面一个小昆虫或者什么，它这还不知道危险就在身边了。他在那里啊，都不知死活了，对不对？那旁边一个蜥蜴或者一个青蛙，对不对？已经等在那里，动都不动，对不对？正当啊那个小昆虫还要不知道多危险的时候，
瞬间的，瞬间。全网在讲，去看看这些节目，你就知道你天天处身在多可怕、危险的一个黑暗的权势底下。啪一下，那个舌头出来，我想那个小昆虫还不知道什么状况，眼睛还睁得大大的，瞬间活活的就被吞噬。哦，弟兄姊妹，我愿意在这里这样好像很生动的描绘到，就是让你看见主啊，我们都要在主面前说主，谢谢你。我简直难以理解，懂不懂？难以理解，我也简直不能相信，你这么多年这些年，在我身上有形的、无形的、看得见的、看不见的，对不对？明处的、暗中的，给我多少不可思议的保守，不是我比别人刚强，不是我比别人得胜，不是我比别人聪明反应快，不是我比别人更看透事情的背后，都不是，都不是。我必须说，许多人比我更能看事情，许多人比我更有判断力，许多人比我更会看局面。但是，弟兄姊妹，我简直不能理解，为什么今天我还能活在主的面前？阿门，对不对？好，所以他说那是大水。我今天就说一下这个大水是什么必漫过我们，河水必淹没我们，狂傲的水必淹没我们。诗人为什么要写这一段呢？就是说他其实没有被淹没，不然他怎么还能写得出这一段？如果他被淹没，他就写不出这一段，对不对？但是呢，这个写这段意思就是说，他在大水、他在河水的这一种的侵袭里面，他竟然活下来，所以他现在回头向你做见证，给你看。你不以为是耶和华吗？你不认为若不是耶和华，你是怎样的？那我现在告诉你，你的处境多危险。第一个大水，第二个河水。什么叫大水呢？就是说这个大水大水必漫过，他用这个形容词很有意思漫过。第二，河水必淹没。你要知道，这里说这个漫过什么意思？就是从上盖下来。我们没有什么见过这个海啸，但是现在这个以前对我们来讲，海啸这个电影里才会出现，这些年那就真实出现了，懂不懂？什么叫漫过？那就是海啸那种，你懂？那就叫漫过。或者说我不要说这么大嘛，你去海边玩过吗？那种浪很大的时候，对不对？什么叫漫过？就是整个高过你的头然后啪这样盖下来，这叫漫过，懂不懂？那第二，什么叫河水淹没？河水它不会从上面盖下来。对不对？河水淹，它是慢慢一点往上涨，然后冲到最后，一个是大水，那个水它是大水，对不对？啪一下这个卷起来之后，整个从你的顶上，这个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啪就盖下来。还有一个河水是吧？就一直冲到最后你站都站不住，要泛滥，对吧？你完全失去站立的能力。对吧？你并不是不想站，你努力的想站，但是没有，河水一直冲到最后，你脚根本站不住，你就被冲走。听懂没有？这里就说出有两种撒旦所兴起的那种侵袭，会叫你被吞噬，对吧？第一个我在说就是大水必漫过我们那这个大水漫过我刚刚说就是指着那个压迫、压力说的然后我这里举一个例比方说你在一个环境里面，周围的人都作弊。不一定考试作弊，你上班周围人都舞弊，对不对呢？我前几天听了一个谁跟我讲，有一个姊妹我不认识，他在讲什么人我不知道。他说有一个姊妹，她去上班，一个老板都是叫她做假账、做假资料，她就跟老板讲：“对不起，我是基督徒，我不能这样做假。”她也很敏感，她真的不是完全做真实。到时候感谢主也没有问题，主就带她过去。但是弟兄姊妹，这个不简单，你不要以为这简单，整个今天周围的空气。理所当然的都在做假的时候，你就很难。这不是说你维持自己的清白，别人都要，别人都会开始来对付你，因为你是要出卖我们吗？对，你懂吗？你是要，比方说高速公路收费站，我听过的，因为我们有一个弟兄，他女儿就出这个事，他是收费站，他说所有售票员都舞弊，那怎么能舞弊我也不懂我们就呆的不懂。那收一个票跟唱起来就可以换钱还是什么？我不懂。他说他的女儿他女儿当然也没信主还是什么，反正就被好像是就被关了。这是怎么回事他的女儿就是舞弊被抓了。你怎么会这样呢？他说没办法，你不能不，你在那个环境你不能不做。为什么？全部的人周围都这样做。你不做你麻烦大。
懂吗？你不做，你根本不能在那个环境生存，你就没工作。别人随便逮你一个小毛病，你就可以被炒鱿鱼了。他都不做，这个东西叫什么？叫大水漫灌。清不清楚？哦，我在想，还有这是消极的，那积极的就是说，哎，弟兄姊妹，当你在一个地方还要工作，懂吗？慢慢，别人的业绩，别人工作成绩，或者别人考绩，都越来越亮眼，越来越比你厉害。只有你好像老是平平淡淡，不简单。不是说你爱世界，也不是说你真的要去跟人争执，但是问题在这里，这是一个压力。你看都有上班都有做事不会不懂我在讲什么。这是一个压力，或是你在一个单位或者一个公司，对不对嘛？你因为爱主，你简简单单也不求什么升迁，也不求什么职务往上怎样，但是慢慢的比你晚进来的，甚至认识你的一个学弟学妹，还是你介绍他进去的，有一天都爬你头上，他已经是长了，你还是圆。我们这个中国字不是很有意思吗？长就是翘着腿嘛。然后分了，长了那个字，这个要找到是吧？圆是什么？圆就是圆，这中国字真是象形，我跟你讲，妙得很。我告诉你，那就不简单，这不是你想不想，懂吗？比如说我们很简单，我们也没有去贪权的，但是慢慢你周围的人比你晚的人，比你年轻的人都在那个往上，这个时候你还要说我不简单。连整个周围的环境都在那里告诉人，你不能再这么简简单单，什么都不求，什么都不想，对不对？这叫做大水漫灌。阿门。我真的不会形容，所以我讲了半天，看你们淡定。大祸已经临头了，干嘛？阿门。好，然后呢？河水淹没。